来赶海了，嘿嘿嘿。海边都没人啊，他们有的都在下面那个滩涂，在比较下面。我今天来这边，我准备过来勾螃蟹。走。不是不是。哦，这么深的一个坑，好像没动静啊。这边也有一点。没有，又是没有。感觉深不见底呀、深不见底。它这外面全部都是这种杂石堆。哇，好多海蟑螂！跟我一起来探险吧。哦，这可以躺3个人进去，还挺深的哈。我看那边有一些那个爬出土的那个痕迹，也不知道会不会有螃蟹。这坑还挺恐怖的，看不到，太深了。进去看看有没有货。我怕有什么软体的动物，所以我们还是要先确认一下安全。没有，有点硌得慌。我好像感觉有什么东西在动哦。哎呦，不好弄。我这趴的不好勾，它卧在里面一个坑里面。哦，赶紧出来了，这样趴着勾。哎呦，它这样子真的好难勾啊！出来吧，我看给它顶出来看。哎呦，来吧！哎，来！哎，快点！哎呀，起来了，它起来了！来，给它摁住，不然的话，它要爬我脸这边来。哎，我按住了，抓住了。哦，我以为一只很大只，一只这么小。难怪这么难勾，洞穴挺大的，3两4两的左右吧。哦，有没有看到？全黑了，黑母啊！难怪捉手上这么重。看我身上，这一只3、4两，可能会值30、40块里面。哇，趴在里面那样，头发都湿了，一直在流汗，我趴挺久了。哇，我的裤子全湿了，太脏了。哇，勾这一只不容易啊，这一只至少值30、40块，我不敢往高了说，30、40块跑不了。往贵的说，这拿市区去买这种的，一只至少得50去了。黑母啊，很少见了，而且它还是顶肥的。走，我们再走。吓死我了！冲了一下就往这边出来了，它可能都是相通的吧。我这边勾，它那边给感应到了，小青蟹啦！吓死我了！它应该是我刚刚是在这一个洞勾，这边这一个洞穴勾，然后它是从这边出来的。我从这个洞穴沟这边出来，吓了我一跳，太小了，赶紧躲石头下面去，不然这么热的天气。对，乖。已经勾到尾部了，从那边一大圈勾到这边，就勾了一只。我翻看这边这个杂石有没有螃蟹吧，没有就算了。这可能这边没怎么储存水分吧，螃蟹好少。哇，今天就这一只，不过是一只黑母哦，黑母。出来一趟能挣个30、10块也不错了。我本来以为今天可能收获会挺好的，就一只，不过一只也行。
那今天就分享到这，拜拜啦。